师父，怎么了？阿浩，你这建议是越发不对了。从前，你的建议之中只是始终有一份烦心，可为何现在又多了杀伐之气？啊、呃，自从师父重伤之后，徒儿便对月族充满了怨恨，恨不得踏平苍岩海。也许这剑气当中，就多了些杀伐之气吧。阿浩。 我和你说过，身为战士，不管你遭遇了什么，又失去了什么，千万不能被仇恨蒙蔽双眼，否则，战争永远不会停止。知道了。 你到底隐瞒了我什么？什么都没有啊？怎么了？以前你所做的乐声，是这三阶最纯净的，可如今却已是无尽沧桑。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啊，许是徒儿这些日子一直忧心师傅的伤势，所以……撒谎！告诉我。 你到底隐瞒了什么？徒儿不能说，求师父不要再问了。你竟连师父的话都不听了！徒儿是不想让师父记起那些曾经忘掉的痛苦。师父，你不是曾经说过，早已厌倦了四方杀戮，想归隐竹林吗？如今阿浩已经帮你实现了。师父以后就跟着阿浩在竹林里好好生活，不好吗？嗯 会这样？师傅，你可知这一切便已是三万年？ 是你以前都是的痛苦记忆，我本来想让你忘记，但是幻境结束，它又会浮现。师傅，你不要停，师傅，师傅。 好、哦。你害怕吗？你怎么会出现？这个地方是我心性至纯时所见，是我对师傅的一片真心，你不可能进得来。哦，是吗？我告诉你，啊，你要我做的事情，我全都做到了。从今往后，不要再来打扰我和师傅。你只需要回答我：你害怕吗？ 我怕什么？怕他发现真相啊！可他迟早会发现真相，发现他的乖徒儿为了他坏事做尽，害得他沾满了罪恶与肮脏，再也洗不干净了。<laughs> 不，不是。 好，oh, 又在做噩梦了。我刚刚梦见师傅要离开我。又在说孩子话，快去睡觉吧。